的歌声诉说母亲的伟大与温柔。竹山镇公所选在母亲节前夕举办模范母亲表扬活动，邀请母亲代表至桃太郎村一游，议员许淑霞也特地到场参与。啊，当然，咱中看出来，咱是十八里上少年的，超过51岁，啊，上高龄有九十二岁，所以有这个啊中间，我来咱看出讲，咱这女性吼，咱接手遴选的这些模范妈妈，真的都非常的伟大。由他们的面容里面可以看出说，过去带领我们这些辛苦的孩子，他们的一个辛酸的一个历程。上重点就是讲，伊个伊的囝儿是写拢教较真好势吼，啊，目前不管讲属龙刚乡，伫咱的啊社会，伫国家内底拢做真好的一个啊国民的一个表现吼，这点是吼。咱家所有妈妈感觉上欢喜的，所以比较嘛非常感谢咱丁公所会当举办今日这些活动，阿妈感谢我们今天的桃太郎村可以提供这么好的一个地点，让我们的啊镇公所来举办今天的活动。妈妈好，祝妈妈能获得我们镇公所的表扬。镇长表示，此次特地选在旅游景点表扬28位模范母亲代表，除了颁发红包与奖状之外，业者更大方的招待母亲及眷属游园。希望受表扬的母亲能够欢度母亲节。大地新闻采访报道。